理想国当中的洞穴预言很有名，它实际上是在揭示一个非常令人痛苦的事实。一群人生来就被锁在洞穴里面，不能转身，只能朝前看洞壁。这群人的身后有一堆火，有别人举着动物的模型在火前走来走去。被锁住的人一辈子只能看到模型投在洞壁上的影子，以为这就是真实的世界。直到某一天，有个人获得了机会，脱开了禁锢，走出洞穴，看到了外面真实的世界，然后又发现太阳是这一切的根源。这就相当于哲学家不再被异变的现象界所困惑，而终于看到了永恒真实的理念界。柏拉图说，当你看到了洞外的世界之后，肯定不想再回到洞里了，你会愿意永远留在这个世界。然而这么美好的真实世界，你当然会希望自己的同胞也能认识它，所以你又觉得你有义务返回洞穴，告诉同胞真实的世界是什么样的。可是等你回到洞里之后，从亮处回到了暗处，一时间你连洞壁上的影子都看不清了。此时你向同胞解释洞外的真实世界，所有人都会笑话你，因为你连洞里的这个所谓的现实都看不清，还敢妄谈带我们看什么真实的世界。如果你继续坚持，同胞就会索性把你杀掉。柏拉图在写这个预言的时候，心里想着的是苏格拉底，但这背后所揭示的是思想者一个永恒的困境。当你看清楚真实的时候，如果不能把它告诉给自己的同胞，你会是孤独的，因为你会感觉自己并未真的获得普遍性、永恒性。因为知道了真实的世界却把它秘而不宣，这在道德上是说不过去的。但是当你把它告诉给自己的同胞，你却会因为无人理解而陷入更大的孤独。这样一种两难困境，对于获得机会走出洞穴的人，实际上就已经是无从避免的了。他们注定只能在孤独当中前行，很可能世界上只有痛苦的苏格拉底和快乐的猪，而没有快乐的苏格拉底。理想国中还有另一个在读懂之后令人极为痛苦的故事，与洞穴预言有某种正相反对的效果，那就是柏拉图讲的腓尼基神话。柏拉图说，城邦中的人是有等级高低之分的，但是低等级的人不会愿意接受自己的低等级身份，那该怎么办呢？就要给他们灌输一个腓尼基人的神话。这个神话说，上天造人的时候用了金银铜铁等不同的材料，越是用贵重材料造成的人级别就越高，低等级的人就是用低贱的材料造出来的。要用这个神话来为现实当中的等级制度做一种正当性的辩护，初看上去这是一个很混蛋的做法，他要用神话来欺骗低等级的人，让他们认命。但是从另一个角度来看，这是对苏格拉底方案给出的一个反向方案，其中有着同样令人痛苦的两难。现实当中的社会要形成秩序，它一定是结构化的，结构化就意味着命令与服从的关系，从而一定是分等级的。至于这个命令与服从的关系会被怎么解读，那是另一个问题，但无论怎么解读，事实上的命令与服从都一定是存在的。可是那些要服从命令的人凭什么接受自己的弱者身份啊？两个办法，一是靠暴力强迫，强迫他们接受，但这种办法成本极高，不可持续。二是靠讲个故事来把命令与服从的关系给正当化，让人们自愿接受。故事本身肯定是虚妄的，他要让弱者认命，但如果没有这个故事，社会就有可能陷入到无尽的动荡之中，而动荡社会里面最倒霉的肯定还是弱者，因为强者有的是办法来保护自己，而弱者就只能认命了。有资格去讲这个故事的人应当就是个大立法者了，倘若这个大立法者是个心怀邪念的人，则所有人都会陷在一种悲惨的命运里面。但倘若他是个心怀悲悯的人呢，就会让自己陷入到良心的无尽折磨里。对于心怀悲悯的人来说，讲一个虚妄的故事以便让弱者认命，这本身是在良心上过不去的事儿。但如果不讲这个故事，弱者可能陷入更悲惨的境地，这在良心上就更过不去。两害相权，大立法者还是得讲这个故事，但这就只能让自己陷在无法摆脱的良心纠结当中了。马克思韦伯曾经说过，政治是一项与魔鬼打交道的事业。当我读到韦伯的这句话，又回想起柏拉图讲的这些故事，
心里真是五味杂陈。韦伯这句话不是说政治家是魔鬼，而是说政治本身就是魔鬼，它会让人陷入一个左右为难、两害相权的状况当中。但在这种状况中，你却必须做出选择。如果你索性放弃选择，那只会带来更大的灾祸，所以你就不得不跟魔鬼打交道。而跟魔鬼打交道的时候，你明知自己是想寻求正义，为了寻求正义却不得不与魔鬼共舞。而在这个过程当中，人性如何能够不被败坏掉，这又是一个加倍艰难的事儿。无论是苏格拉底方案还是腓尼基方案，都是一个两难的选择困境。人就是这样一个有限的物种，只能面对这样一个现实。柏拉图把这些东西以最深刻的方式给表达出来了。好，今天就说到这里，咱们下一期再见。